别过来！站在那儿，再走一步，我现在就跳下去。我看你做了半天也没跳，还是不敢吧？还是我先吧。借过。我让一下，哼，凭什么让啊？明明是我先来的，好吧？就在刚刚，洛清寒已经做好了离开这个世界的准备，而就在这时，突然出现了一个男生。洛清寒以为是父亲找来阻止自己的人，然而令他没想到的是，我竟然也是来跳江的。此时的我看了一眼时间，姐妹儿，我赶时间，你赶紧闪开。哦，对了，我跳完之后，你记得换个桥跳。洛清寒茫然地瞪大了双眼，为什么？你连这都不知道？咱俩这种情况是很容易被算成一个魂魄交差的，真要那样可就惨了。从此之后，咱俩的魂魄可是要生生世世纠缠在一起的。你也不想这样吧？说完，我还向前走了一步。闻言，洛清寒又瞪大了双眼，在心中思考片刻。不行，还真不能和这家伙死在一起。我是要去见妈妈的，这要是带上他，算怎么回事？上下打量了我一番后，洛清寒一脸嫌弃地说：“啊，你换个地方。”我换？凭什么？是我先来的呀！哼，论先来后到，也该是你走吧？我走，那我也得能走啊！我打车来的，钱都花光了，就准备干干净净投胎去。你现在让我去别的桥跳，拜托，我怎么去啊？啊，我走着去呀！顿了顿，顺手拿出了手机，亮出了收款码。我也不是不讲理，这样吧，你要我走也行，先转我500打车费吧。听到这，洛清寒心里顿时涌起一种荒谬。他现在心中有着一种冲动，并不是跳下去的冲动，而是讨价还价的冲动。你说500就500啊？凭什么呀？连州市内打车根本用不了500好吗？别以为我不懂。然而他还是忍住了，毕竟对他来说500和500万并没有什么区别。洛清寒深吸了一口气，抬手就去扫我的付款码，可扫了半天，二维码愣是没识别出来。你太大了，手机屏幕上全是水珠。这时我满脸不耐烦的又上前走了一步，而就是这一小小的举动，让洛清寒泛出了一丝警觉。洛清寒狐疑的望去，只见我的表情里有着一种掩饰不住的紧张。看到这，他一下子就反应过来了，他突然就是一声大喊：“退回去！”心思电转间，洛清寒闪电般松开了扶着栏杆的另一只手，身子一轻，顺势就往江面跳去。见状，我猛地发力，想要抓住他，奋力向江面跃去的洛清寒，忽然觉得胳膊上突然传来一股巨大的力量，放开我！在尖叫声中，他被我狠狠地扯了回来，手机也因为这剧烈的运动掉到了江面。洛清寒用力的挣扎撕扯起来，可我在桥面上翻滚成一团。洛清寒尖叫着抬起腿想要踢向我，然而腿还没踢到，我的巴掌已经快他一步，狠狠地甩在了他的脸上。一声脆响过后，洛清寒呆呆地捂住脸。身为黑道千金的他，长这么大还没被人打过。抬起头，他怔怔地看向对面的我，只见我正恶狠狠地看着他。不许死！我警告你，要死你换个日子。今天你给我老老实实的活着，因为老子已经把你救下来了。洛清寒，请你尊重他人的劳动。一阵冷风吹过，洛清寒率先开口：“你认识我？”我没好气地抹了一把脸上的雨水。我是你校友，咱们都是大二的，我叫沈优。你晚上有地方住吗？听到家这个字，洛清寒茫然地摇摇头。妈妈死后，那个地方已经不配被称为家了。想到妈妈，他鼻子一酸，眼泪突然就抑制不住地流了下来。见状，我叹了口气，不由分说地抓住了他的手。我家就在这不远，跟我回家。15分钟后，我拿出一双拖鞋放在洛清寒面前，让他换上，并让他先等我一下。我走进卧室后，洛清寒环顾了一圈客厅，又看了一眼墙上我的照片，顿时就有些心安。这笑容一看就是个好人呢。这时一阵脚步声响起，我从卧室里走了出来，将手上一套干净的衣服递给了洛清寒，随后一指浴室的方向：“你先洗吧，啊，洗干净点儿，否则怎么做接下来的事儿？”说完我就转身离开了。听到这的洛清寒一下子就慌了，他这是要干什么？最坏的是自己今天还没带枪来。他猛地转头一看大门，要不我还是跑吧。但是这时身上却传来了一股臭烘烘的味道，他低头看向自己，一下就犹豫起来。那我是跑啊还是洗啊？15分钟后，我可真是机智的一批啊！其实洗澡和跑根本不冲突啊，我可以洗完了再跑啊。温暖的水流不停洒下，洛清寒那2条修长笔直的玉腿在蒸腾的温暖水雾里若隐若现，这久来的温暖让他感到无比的舒适。不过这也太不安全了，我现在完全是砧板上的鱼肉，任他宰割呀！不行，我得赶紧走，洗完就走。可是除了这儿，我能去哪儿呢？回到那个家，向爸爸低头吗？哼，想都别想。洛清寒心乱如麻，匆匆洗完，悄咪咪地推开浴室的门，蹑手蹑脚走了出来。就在他准备趁我不注意逃走之时，却发现我正坐在餐桌旁，桌上还摆好了一碗热气腾腾的面。他咽了一口口水，已经饿了1天了，这味道他根本就抵抗不住，鬼使神差地走到了我的对面。我审视地看了他一眼，洗完了？嗯，洗得干净吗？啊，
干净还是不干净啊？干净吧。那就好，那我也去洗干净点儿。说完，我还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起身就去了浴室。洛清寒惊恐地瞪大双眼，我去，他很在意我洗的干不干净。不行，我必须得走，现在马上。可是这面好香啊，真香。看着这香喷喷的面，洛清寒狠狠抹了一把口水。那我是跑啊还是吃啊？10分钟后，我好香啊，简直和我妈做的一样。洛清寒狼吞虎咽地吃着，筷子根本停不下来，越吃他越得意。我真是机智的一批，跑和吃根本不冲突啊，我可以吃完了再跑啊，来得及。谁洗个澡不得20分钟啊？再吃一口。越吃他胃里越暖，心情也奇迹般的好转起来。仅仅1小时前，洛清寒还觉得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一丝丝值得他留恋的东西了。可是现在，他不想死了，而且他对我的想法也变了。这应该是个好人，但是刚才在桥上，他凭什么打我耳光？我妈妈都舍不得打我。就算是想救我吧，那你也可以好好说嘛。真是的。他家怎么就他一个人啊？他爸爸妈妈都不在的吗？都没个吱声的。就在这时，吱的一声，浴室的门被打开了。洛清寒拿筷子的手顿时僵在那。这么快？洛清寒心惊胆战地抬起头，然后他愣住了。与之前衣服湿透的大傻子相比，此时的我只能用帅哥来形容。美中不足的就是头发有点长。洛清寒下意识就咬紧了下唇。这人好帅啊，又帅又会做饭。这9成9是个好人。看见我坐在他面前，洛清寒不安地咽了一口口水。他其实有社交障碍，从小他与人沟通就有着天然的抵触，但眼下不是沉默的时候。他斟酌着张开了嘴巴。那个，你父母不在家吗？他们在非洲做买卖，1年到头也回不来几次。我平常都是自己住。气氛再次沉默下来。洛清寒尴尬地别过头。对一个社恐来说，刚才这几句话已经耗尽了他所有的力气。不过对接下来我要说什么，他倒是非常清楚。就在他做好了准备回答豪门千金为什么会沦落成这样之时，我却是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他。吃也吃完了，洗也洗干净了，接下来咱们早点睡觉。洛清寒条件反射地往后一缩，小脸刷的一下就白了。睡哪种觉啊？不是，都不过渡一下的吗？他现在非常后悔，刚才自己就不该吃面，就该早点走。我打了个哈欠，这一天也太充实了，准备了1天的生日，结果还被安又甜放鸽子了，然后又斗智斗勇的救下跳江的云大校花。现在我只想合上眼呼呼大睡。随后我挥了挥手，那咱俩就一个床上，一个打地铺。哎呀，快点吧，快点，我都困得睁不开眼了。听到这，洛清寒松了一口气，他顿时有点愧疚，又有点感动，因为眼前的这个男人不仅救了自己，还给自己做了饭，最后还因为自己要睡地板。随后他抬起头，诚挚地说：“那就委屈你了。”我一愣，不，你误会了。10分钟后，洛清寒不可置信地看着地板上那个打好的地铺。我睡地铺？喂，你一点都不怜香惜玉的吗？不应该我客气一下，说我睡地铺吧？然后你坚决拒绝，咱俩不停地拉扯一番，最后呢，你不由分说地躺在地铺上，我只好躺床上吗？我忍不住翻了个白眼。我说姐们儿，你这都是哪儿跟哪儿啊？这都是对男人的刻板印象啊！这要在平常，我迎合你一下倒也不是不行，但老子今天太累太委屈了。所以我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不做什么男人了。咣当一声，我就直接瘫在床上。躺好了没？我关灯了。洛清寒赶紧躺下，心头却是一震，向来理智的大脑此时也是一片空白。行，你还真让我睡地板，你这人挺绝啊，亦正亦邪的。你说他坏吧，他对我根本就没有歹意。那你说他好吧，好人能让女孩子睡地铺。心里七上八下，洛清寒也说不出是个什么感觉。他本身就容易失眠，再加上这么硬的地板，洛清寒翻来覆去就是睡不着。我说你能不能别翻身了？你以为我想翻啊？你知道这有多硌得慌吗？闻言我叹了口气，要不你也上来睡吧。听到要一起睡，洛清寒瞬间就僵住了。咱俩就在床中间隔个被子，要不你这翻来覆去个没完，我睡不着啊。你就不能下来睡地铺啊？不能。为什么？因为我今天已经够惨了。我说这床你到底想不想上？洛清寒心里一阵剧烈斗争。我想不想上他的床呢？不上，睡不着啊。上，那万一他真不是个好人呢？我没好气地瞥了他一眼，开始了倒计时。3，等一下，2，1。我想上。随后洛清寒顿了顿，像是下定了决心一般，大声地开口：我想上你的床。
躺在床上的洛清寒听着我均匀的呼吸，一颗心简直要提到喉咙了。他看了一眼床中间那个被子做成的隔离带，我去，别逗了，这能防啥呀？一个翻身就过来了。我就这么和沈优睡在一张床上了，那万一夜里他心怀不轨，洛清寒不敢想象下去了，心中不禁想着，不行，要镇住他才行。沈优，今天谢谢你啊，明天我会让我男朋友过来给你一大笔酬劳的。哼，我男朋友那可是混黑道的。洛清寒一口气说了好几句话，其实他根本就没有男友，这不过是来吓吓我的。果然这几句话起效果了，我似乎被镇住了，完全不敢吭声。洛清寒见状一阵得意，不愧是我，随便讲点就把他拿捏了。再整几句。不过你也不用怕，毕竟你救了我。我男朋友来之前，只要你确保我的安全，他一个手指头都不会动你的，还会给你一笔报酬。洛清寒心想这应该够了，毕竟自己的极限就是10句话，再说他就要发病了。但另一边的我却一直没有发出一点声响。他这是被吓坏了，估计在措辞向我保证自己绝无歹心之类的。就在洛清寒准备好好听听我是怎么求饶之时，一阵均匀的鼾声传了过来。洛清寒听到这鼾声也是一脸惊讶，不是，这就睡着了？我这威胁恐吓了半天，结果你睡着了。哼，咱就算你不怕黑道吧，我这样一个女孩子横卧身侧，你起码应该见色起意吧？结果你睡着了，睡得还呼呼的，1秒钟都没有耽误呀！你这根本就是不尊重我呀！随后洛清寒气呼呼地转过头，借着窗外透进来的月色，洛清寒恼火地看向我那张脸，他忍不住就端详起来了。这男人他睫毛怎么这么长啊？确实好长啊！我就喜欢这种长的，睡觉的样子还挺乖的，一点也不像在桥上时那么凶，而且他身上的味道还挺好闻的呀。洛清寒将头埋在枕头上，他忍不住地深深吸了一口。他翻了个身，这人睡相不怎么老实啊，不会半夜踢人吧？不过指望他睡相像我一样端庄优雅，确实不太现实。毕竟我可是个受过专业礼仪训练的名门千金。这时洛清寒想起了妈妈生前教他礼仪的一幕幕。无论什么时候都要尽量的优雅呀，要优雅到人生的最后一刻。妈妈，我今天本来是想着优雅的去死的，可是这个人他不让啊，我就只好活下来了。活下来的感觉还挺好的。胡思乱想间，洛清寒眼皮渐渐变得沉重，他缓缓进入了梦乡。与此同时，云大女生宿舍5号楼，沈优他什么意思啊？不就是一个生日没去吗？我已经给他发了信息解释了，他还要怎么样？看着我这么久没回他消息，他决定最后给我一次机会。随后他又给我发了一条消息：既然你不理我，那就罚你1星期不许给我带早饭好了。还有，你认真写一份深刻的检讨给我。丑话说在前头，要是你连这点起码的道歉诚意都拿不出，以后就别想我再理你了。第二天，我缓缓地睁开了双眼，感觉还是有点困，就准备转过头去继续睡觉。结果一转头，出现在我眼前的既不是床头的被子，也不是窗外的阳光，而是一张近在咫尺的绝美无瑕的脸。只见那个被当作隔离带的被子早就被踢翻在地上了，而洛清寒的双臂正直勾勾打在自己身上。更要命的是，他那条笔直修长的大白腿，此刻正狂野地盘在我的腰上。虽然睡姿有些狂野，但是架不住人家好看了。盯着洛清寒这张漂亮的脸蛋，我狠狠地咽了一口口水。就在这时，嘤的一声，洛清寒慢慢睁开了眼。霎时间，两个人四目相对，看了满脸冷汗的我一眼。洛清寒蹭着身子又往前挪了挪，然后再次闭上了双眼，无比自然地抱紧了我。见状，我大脑直接就宕机了。此时那张无懈可击的脸贴得那么近，连呼吸都能打在我嘴唇上。闻着他香甜的气息，自己心脏不受控制地开始了狂跳。洛清寒不舒服地哼了一下，原谅啊。随后他身子微微一颤，正式睁开了眼。两个人四目再次相对，静默了3秒钟后，起床后的洛清寒捂着脸，一脸崩溃。刚才一睁眼，他还以为是自己要被侵犯了，吓得他连声尖叫。然而仔细一看，却发现我睡得老老实实的，动都没动，反而是洛清寒像个八爪鱼一样紧紧地抱着我。洛清寒看着自己颤抖的双手，我为什么会用那种姿势睡觉啊？我是一个名门千金，一个受过系统礼仪训练的名门千金，我为什么会蹬飞被子，然后骑着它，搂着它，贴着它死命的走？能不能去火星生活呀？蓝星我是不想待了。
是一个洁身自好的好姑娘，我是一个优雅从容的大小姐。喂，你能出来吗？你都在里面待了半个小时了，快出来吃饭吧！我煮了红豆粥。我不吃，你自己吃吧。你不吃可以，但你必须出来呀！我尿急呀，快点快点！那你得把早上的事情忘了。早就忘了。我跟你发誓行吧？我现在满脑子都是想尿尿，什么都没有。10分钟后，洛清寒喝着粥，一声不吭，盯着他寒冷的脸色。我却是一愣，昨天太累了，没仔细观察洛清寒，现在看来这张脸是真美啊，哪怕是在生气都这么好看。这又让我想起了安又甜，两者一对比，还是面前这张脸好看。我顿了顿，你今天打算去学校吗？不去。洛清寒也没法去，昨天的衣服还没干呢。何况在做好一些基本的准备前，他还不想这么快就暴露在那些人的视野下。见状，我把自己手机递了过去。那你先用我的手机吧，有什么事儿给江超打电话发微信，我俩基本上形影不离的。为了方便你记住，微信的支付密码、手机解锁密码都改成6个6了。说完后，我又挠了挠头，想了想，应该没什么了。这时的我头发又是长长乱乱的，和昨晚那个英俊的样子判若两人。洛清寒看后忍不住的开口：“你明显更适合短发，我建议你剪一下。”说完后，他心里一愣：“我不是社恐吗？怎么在他面前说话这么主动，这么流畅啊？”我有点尴尬的应了一声，那我中午去剪一下。随后我放下筷子站起身，就准备出门。洛清寒有些讶异的看着我：“你早饭就吃这么少？”我留点肚子去吃校门口的煎饼果子，晚上咱们在一起吃吧。看见我走出门的背影，洛清寒神色变得复杂起来。晚上？没有晚上，晚上你回来的时候我已经离开了。拿起我的手机，洛清寒拨通了一个号码。喂，黎叔。大小姐，您在哪儿？你不需要知道。大小姐，别犟了，你就低头向老爷认个错，赶紧回家吧。再这么说，他毕竟是你爸爸。闻言，洛清寒冷笑一声，妻子刚去世不到1个月，就把新女朋友带回家，他不觉得这样的人有资格当他的父亲，而且妈妈的死绝对是背后有人操控的。想到这，洛清寒眼角泛出一丝寒意。黎叔，帮我安排一些事。大小姐，请您吩咐。让他别在缅北杀个没完了，给他弄一个转学生的身份，让他马上来云大，再给我俩安排一间双人宿舍。是，大小姐，明天您就可以见到他。不要打这个电话，由我单线来联系你。挂了电话，洛清寒深思起来。睡学校宿舍吧，是个稳妥的主意。按照规矩，谁也不能在那里下手。再说了，有个人保护，我安全也可以保障。更重要的是，睡学校宿舍就再也不会出现经常那种尴尬的画面了。绝不能再和沈优同睡一张床了。可是，怎么回事啊？这是我为什么有点留恋着呢？奇怪，我就在这里待过1晚了。他开始扫视起这间普普通通的屋子，最终落到了我的照片上。长头发看起来呆呆的，又想到我说要把头发剪短，突然洛清寒就好奇起来，剪完短发会变帅很多吧？周一第1节课是全系的大课，我走进阶梯教室时，安又甜他们宿舍已在常坐的位置坐好了，但安又甜的身边还留了一个空位。全系的人都知道这个位置一向是给我这个舔狗的。此刻看见我走进来，刚才还在说笑的安又甜脸色瞬间就冷了下来，到现在都没回我消息，简直反了。安又甜怒气上涌，又发现我手中拎了个煎饼果子，更是气不打一处来。沈优他脑子进水了吗？自己一向不爱吃这种高油高热量的东西，他又不是不知道，竟然买这个。何况昨天不是发信息告诉你，罚你1周不许给我买早餐了吗？你怎么还舔着脸送？眼看我越走越近，他啧了一声，骄傲地直起身子，扭过头，根本不看我。他在等着我过来低声下气的道歉，随后再狠狠地羞辱我。然而时间1秒1秒的过去了，身边什么动静都没有。安又甜愕然转过头，身旁却是空空如也。沈优竟然没理我。安又甜扭过头，发现我直接越过他走到后排，和江超那几个室友坐一起了。看着我这反应，安又甜整个人愣住了，无视那诧异的目光。我打开煎饼果子的包装，津津有味地吃了起来。边上江超几个室友看着我的样子，彼此递了个眼神。看来劳优这是真下决心了。江超一脸欣慰地看着我，好的儿，你这样，为父就放心了。江超随后转头伸出5个手指，50块钱，我赌劳优这次至少坚持1周。另一个室友胡大春却是说，我觉着吧，起码1个月，毕竟昨晚那事儿多来气啊。赵小晨闻言，一副捡到钱的兴奋表情开口：1个月？你压1个月是吧？胡大春见状连忙开口：我没说啊，我可没说压1个月啊，那不等于是直接送你钱吗？在一旁吃早餐的我听得直翻白眼，没好气的骂道：逆子，你们都给为父滚远点儿！经过昨晚，我现在已经想得很清楚，正经人谁谈恋爱啊？再说和安又甜这种有毒的人有什么好谈的？此时的前排安又甜脸色异常难看，周围的人也是注意到了这个情况，纷纷看向他。沈优不舔安又甜了？不知道啊，感觉刚才看都没看他。此时的安又甜非常的委屈，沈优，你竟然敢不理我！早餐不带检讨不写，见了面连话都不说一句，
你不觉得这样太过分了吗？室友许芳芳见状愤愤不平的开口：沈优这是干嘛呀？这不是要甜甜当众难堪吗？现在大家都看着呢，咱们宿舍都下不来台了。室友鲁媛也一脸不解：切，真幼稚，这样对他有什么好处啊？许芳芳不屑地瞥了我一眼：我看他不是幼稚，他这是玩小心机呢。告诉你们吧，其实他这就是在玩欲擒故纵呢。顿了顿，许芳芳压低了声音对安又甜开口道：不过这种招数对你使，他可是找错人了。沈优他不理你，甜甜，你还有周大少呢，可你不理他，他去找谁呢？不信你们看，沈优他一直不停地看手机呢，不就等甜甜给他发信息，找个台阶吗？甜甜，听我的，我保证最多明天他绝对求饶。听完许芳芳这番话，安又甜顿时眼睛一亮，确实她也注意到了，我动不动就会下意识地拿起手机看看。安又甜也觉得我也就硬撑到中午了。另一边的江超一脸诧异地盯着我：大哥，你为啥老看我手机啊？还翻我微信？咋的？你有啥裸照掉我手机了？闻言我有点尴尬地放下江超手机。我这不是怕你有信息漏看吗？一上午了，洛清寒也没给我发个信息。他没事吧？心情好点没？哎，停，沈优你干嘛呢？老这么惦记他干嘛呀？智者不入爱河。我这只是关心洛清寒，和爱不爱的没有1毛钱关系。我关心他呢，纯粹是因为我善。总之因为太善，我心里七上八下，老想着洛清寒。课上讲了啥我是一点没听。上完课我就冲出了教室，江超3人看的也是一脸无奈，这又是帮安又甜买午饭去了。咱们还是乐观了，老友一上午就坚持不住了。安又甜见状心情也是变好了起来，想到待会在食堂撞到我，急匆匆去找他的样子，他就有些迫不及待了。来到食堂，因为人很多也很热，安又甜下意识就在食堂里找起我的身影。他根本不想排队，可是看了半天一无所获，不知怎么安又甜的心情一下子就变得很差，只能自己去排队了。忍住抓狂的情绪排了足足15分钟，终于到安又甜打菜了。他刚说完自己平常吃的菜，结果不是太火没有了，就是要去其他食堂。安又甜整个人都呆住了，原来我每天给他买这些吃的要跑这么远。这时身后已经有很多人催了，安又甜听后脸瞬间就红了，最后他也不知道自己买了个什么，坐下后是完全没有吃下去的心思了。他崩溃地问几个室友：是今天人多，还是每天都这样？其实今天是人少的。一直没开口的室友苏香怡这时弱弱地说了一句，她是个很文静的女生，从昨晚开始宿舍几人都在嘲讽我，唯独她没有开口。于是她继续说道：甜甜，其实我觉得沈优对你真的挺好的，不光打饭，连快递都帮你收得那么及时，平常又总是嘘寒问暖，班里的女生都挺羡慕的。许芳芳、鲁媛2人闻言白了他一眼，那种活谁不能干？关键是他对甜甜的态度，2人对我又是激烈的嘲讽。安又甜听见2人的话，只是低头嗯了一声。此时他心情非常差。沈优平常下课就急火火地跑出去，是为了给自己打饭，可今天在食堂自己也没看到他，那他今天走那么快，又是去干什么了？难道他去讨好别的女生了？想到这，安又甜立刻否定这个想法。啊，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沈优满脑子都是我啊！现在就只有一个解释了，那就是我出去买大餐来给他道歉了。这么想着，安又甜心情顿时就变好了许多。另一边的我看着自己新剪的短发，满意的点了点头。说来尴尬，之前的长发还是安又甜喜欢的一个偶像同款，当初自己留这发型完全是为了讨好安又甜的。今天终于解脱了，还是洛清寒眼光好，自己确实是更适合短发。随后我又回到了学校，下午第1节是英语课，看到江超那几个好儿子已经帮自己站好座，我径直就走了过去。然而刚进门，班级里顿时就引起了一阵谈论，这个帅哥是谁啊？我走得匆忙，根本没注意到大家的反应。走到江超边上，听见几人在聊天，我刚坐下想要加入，却没想到江超一脸不耐烦地看着我：啊，哥们儿，这座有人，你看不到我已经占座了吗？啊！闻言我呆呆地看着他，无奈地叹了口气，不是你连我都不认识了。我熟悉的嗓音出口，教室顿时陷入了一片寂静。江超更是直接跳了起来：我操，老友你他妈去泡菜给我整容了？其他2名室友也是无比惊讶，而安又甜此时心也扑通扑通跳得厉害，他无法想象眼前的这个帅哥就是我，他的心思彻底乱了。要不下课和他聊聊？可好不容易等到下课，却发现我看都没看他一眼就离开了教室。安又甜终于受不了，给我发去消息：新发型在哪剪的？很好看呀。正好我最近也要剪头发，带我去呗。与此同时，洛清寒最后一眼看了看这个客厅，站起身正准备离开。就在这时，叮的一声，餐桌上的手机发来了一条信息。洛清寒有些意外地抓起手机，不出意外地看到了安又甜发来的信息。洛清寒看见备注的安安宝贝，他眼神逐渐锋利起来，手指也开始慢慢滑动屏幕。从聊天记录中，他渐渐发现了我竟然是个舔狗。不知为何，洛清寒觉得有一股无名火从胸口慢慢升了起来。他重新坐了下来，不急，把这聊天看完再走。沈优，我倒要好好看看你到底是怎么舔他的。另一边的我买完菜缸，打开家门就发现了有些不对劲。洛清寒看见我进来，他重重地放下手机，语气嘲讽般的开口：头发剪得不错啊。听见这语气，我顿感不妙，立马笑道：
啊，你今天在家都干什么了？没干什么呀，就看了一下午手机。我一愣，就他的这个口气，这绝对是出事了。我挠挠头，那个，你继续玩手机啊，我去做晚饭了。然而刚准备走，没想到洛清寒竟然站起身拦住了我。我也去啊！我去给你打下手，不行吗？怎么会呀？行啊！我没办法，只能答应他。两人来到厨房，我看了一眼身后的洛清寒，正冷冷地打量着那条吐泡泡的鲤鱼。见状，我紧张地咽了一口口水。那个，你会杀鱼吗？杀鱼？就弄死它，对吧？接着我就看见洛清寒拿着一根1米长的擀面杖，对着那鱼头就来了一下。这还没完，接着他又是高提着擀面杖，对着那鱼就是一顿猛砸。只见那鱼的鱼头彻底碎了，鱼身也变得一动不动。见状，我下意识后退一步。那个你冷静一下，你这到底在干嘛呢？杀鱼啊！洛清寒扭过头，冷冷地看着我。不是你让我弄的吗？这时鱼的尾巴因为神经反射微微动了一下，而就是这动静被洛清寒察觉到了。只见他拿着擀面杖，又是一记重击。叫你毫无尊严，敢做舔狗！叫你5年如1日，卑躬屈膝！叫你有眼无珠，不知乡愁！3声巨响过后，那条前世不知道造了什么孽的鱼，终于是不可能再动了。洛清寒咣当一声放下擀面杖，扭头看向一脸震惊的我，在心中吐槽道：明明外形头脑都那么出众，可偏偏却被一个绿茶婊吊成了翘嘴。今天下午，他看了我和安又甜的聊天记录，差点被气死。说是2个人的聊天记录，其实都是我一个人的小作文。更让他生气的是，我怀疑安又甜和周木森的关系，于是就去质问他，结果惹得安又甜生气。令他没想到的是，我竟然还道歉了。我和周木森只是普通朋友，说了多少遍了？如果你这点度量都没有，我看我们还是别做朋友了。对不起，我错了。你说的对，是我不够大度，我一定改。想到这，洛清寒简直要被气疯了。为什么要道歉啊？这么畏畏缩缩、卑微怯懦的，你真是我昨晚遇到的那个人吗？洛清寒又想起了那个他最绝望的一夜，是眼前这个男生救下了自己，还告诉自己要好好活着，那才是你啊！这时的厨房里一片死寂，看着胸口不停起伏的洛清寒，我总算知道出了什么事了。洛清寒他这时把我和安又甜的聊天记录全看了，想象了一下洛清寒逐条翻阅我那些丢脸的信息，我脸都绿了。随后我淡定的看了他一眼，要不你先回客厅歇会儿，饭我一个人做就行，我做饭很快的。求求了，让我一个人在厨房待会儿吧。洛清寒没有说什么，转身走出了厨房。我也一脸无奈地处理起了那条死得透透的鱼，手里拿着盐，又回想起了刚才洛清寒杀鱼的全过程。昨天我是不是还打他一耳光来着？想到这，我的手抖了一下，然后手中的半袋盐都被我给抖进去了。很快我就做好了饭。餐桌前，洛清寒低着头盯着盘里那条炖好的碎头鱼，心里却忍不住一阵阵懊恼。刚才我是怎么了？发这么大火干嘛呀？我太失态了，太不体面了，我哪能这样啊？他当他的舔狗，那是他的选择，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可我就是很激动啊！奇怪了，我激动个什么劲儿啊？我又不喜欢他。他抬起头又看了我一眼。我当然是不喜欢他了，这还用说吗？我看了一眼洛清寒，挠了挠头，觉得还是有必要解释一下。我以前呢确实是很丢脸，你也看到了是吧？但以前是以前，昨天我都想通了，我正式宣布，以后恋爱这东西谁愿意谈谁谈，我沈优绝对不碰了。洛清寒有些意外地看着我，眼里闪过一丝复杂的神情，他非常认同我的观点。洛清寒真心觉得世界上最愚蠢的莫过于爱情了。妈妈这样聪明的人都因为爱错一个人，最后失去了生命。接着他很认真地开口，我也不会谈恋爱的，死都不谈。闻言我一愣，有点难以置信，没想到小小的一间房里却是充满了对爱情的不满。我有些激动地对洛清寒伸出手，绝情断爱，水泥封心。洛清寒对望一眼，毫不犹豫地抓住我的手，互相监督，共同进步。两人目光炯炯地对视，突然之间都有种互为知己的感觉，感觉到有些尴尬的气息。我率先开口，来，咱们吃鱼，再不吃可就凉了。洛清寒脸颊倏然一红，吃鱼，赶紧夹起一块鱼肉放入自己口中，接着就是嘶的一声。我有些紧张地看着他，怎么样？洛清寒没说话，默默地拿起边上的水杯，喝了口水，喘息片刻后点评道：忽略这鱼的话呢，这盐真不错啊。盐不错，没错，盐很地道，有淡淡的鱼味。这么咸，我顿时升起不好的预感，赶紧夹起一块一尝，接着脸色难看地放下筷子。我去，现在这无良商家也太多了吧！我买的淡水鱼，结果给他们调包成咸水鱼了。洛清寒一脸怀疑盯着我，到底是有多咸的水才能养出这种鱼啊？鱼算是吃不了了，好在有饼，勉强算吃饱了。吃是吃饱了，但是我总感觉自己好像忘了一件事，可偏偏又想不起来是什么。吃完饭后，我买的2个包裹也刚好到了，一个是新床垫，一个是手机。买了这2个东西，也是成功把我给干破产了。随后我把新手机递给了洛清寒，我特意给你买了个粉的，怎么样，喜欢吗？哦，对了，你电话卡挂失了吗？补新的没有？洛清寒没说话，接过那手机，他一下子怔住了。我有些讶异的看向他，你怎么了？洛清寒一愣，回过神来，没什么，
卡补了，谢谢你。说完，他急匆匆回到卧室，关上了门。我看着他的背影，皱起了眉毛。不对，我绝对是忘了一件事，可到底是啥来着？卧室里，洛清寒抓起那手机仔细打量，迫不及待地安上手机卡。他打开了手机，接着冷冷地看着手机粉色的外壳，这太像了。很多年前，妈妈也是拿着这样一款小小的粉色手机递给了自己，并说了和我刚才一样的话。涵涵，妈妈特意给你买了个粉色的，喜欢吗？从小妈妈就是他的光，一直都是。面对这世界上所有人，他都是严重的社恐，连10句话都说不上。要是多说几句，躁郁症就会发作。唯独在妈妈面前，自己可以尽情的倾诉。但是现在妈妈走了，自己原以为这世界再也没光了，可今天我竟然说着和他妈妈一样的话，再次给了他一个几乎相同的粉色手机。他又看向那个手机，这是个巧合吗？突然他又想起了一件事情，刚才自己好像和沈优说了远超10句话吧，可自己的躁郁症根本就没发作啊。这时一个荒谬的想法从洛清寒心里冒了出来。我在沈优面前能随便说话，没有症状，这和妈妈的也一样。沈优给我买的第一个手机都和妈妈买的一样，就连他给我手机时说的话都一样。想到这，洛清寒猛地瞪大双眼。妈妈，沈优他该不会是你在天上派下来专门守护我的吧？洛清寒有些紧张地看着天花板。妈，是你吗？是你的话，你让这屋里的灯闪一下。但这毕竟不是写小说，3秒后灯还亮着。洛清寒见状放松地呼出一口气，然而刚放松下来，突然啪的一声，灯灭了。看着眼前的一片漆黑，我终于想起忘记啥事了，原来是忘充电费了。回过神来，我赶紧让洛清寒别慌，说完就光速地在手机中充完了电费。很快灯就重新亮了，随后我就微笑地打开了门，却发现这时的洛清寒满脸冷汗，正死死地盯着自己。看着他这反应，我挠了挠头退出了房间，随后研究起了新到的床垫。有了这玩意，明早肯定不会再抱一起了。拿回自己的手机，一打开却发现今天的安又田意外地给自己发来了很多消息。我无语地看着聊天记录，安又田又解释了一遍自己为啥没来我生日，还说给我买了生日礼物，要明天给我。但现在的我对他已经没有任何感觉了。想了一会，把他的备注改掉，又删除了所有聊天记录。因为碍于2家人的关系，我设置了免打扰。最后我发去了消息：礼物退了吧，不用给我，没什么意义。还有，别再联系我了。另一边的安又田看见我发来的消息，一脸愤怒。室友许芳芳见状安慰他，随后给周木森发去消息，让他出来唱歌，放松一下心情。表面上说是想通过朋友圈让我知道后生气，可实际上是准备好好撮合一下周木森和安又田，自己也能获得点好处。1小时后的 KTV 里，许芳芳一边动情地唱着，一边给旁边合唱的白东阳飞去一个暧昧的小眼神。这帮人里除了周木森，就属白东阳家里有钱，所以他也是很快就行动起来。他唱的确实很开心，可那边的安又田却是心不在焉。周木森见状微笑的问安又田是不是心情不好，安又田瞥了他一眼，扭开了头，应了一声没有。说来奇怪，自从下午看过剪完头发的我，现在再来看周木森，安又田总觉得他很普通。这时室友苏香怡有点担心的问安又田：甜甜，你问沈优了吗？明天的计算机作业，沈优他能帮咱们做吗？鲁媛闻言一笑，他肯定巴不得的呢。甜甜的话就是圣旨，让他做那是他的荣幸。看到鲁媛和苏香怡都期待地望向自己，安又田支吾了一下没开口。我刚刚给他发的信息，他现在想起都有些不敢相信。安又田咬住下唇，想了想，决定给我打个电话好好说说。走出了包厢，来到走廊，安又田不情愿地拨通了我的号码，电话一直响着却没人接。安又田一阵心烦，就在他气得想挂掉时，电话却突然接通了。见电话接通，安又田顿时愤怒地发问：沈优，你干嘛呢？没看到我给你发信息吗？为什么电话响了这么久你才接？还有说了什么别再联系了那些，一点小事你还没完啦？喂，说话啊！安静了1秒后，电话那边竟然传来一个清冷的女声：你好，沈优他现在没空。安又田闻言一惊，不可思议地问道：你是谁？你怎么会和沈优在一起？我是沈优的朋友。听见是朋友，他还是有些不相信自己的耳朵，毕竟他身为我的青梅竹马，从小到大我认识的女生他全认识，可他从来没有听过这个声音。随后他有些迟疑地问：沈优在干嘛呢？他怎么不来接电话？他吗？他正在忙着铺床。听见铺床，安又田整个人都傻掉了。这时电话已经挂断了，突然一个不可思议的想法从他脑袋中冒了出来，难道这是他女朋友？随后安又田大脑一片空白的回到包厢，众人都是一脸期待的看向他。安又田支支吾吾的说不出来。随后他决定把这件事瞒下来，不能让任何人知道。看着安又田惨白的脸色，苏香怡讶然的问：沈优拒绝了？要是拒绝的话，苏香怡是决定自己回去完成，让大家在这里玩的。安又田闻言一慌，竟然鬼使神差的胡编道：没有，他答应了。周木森闻言凑了过来，亲热地把话筒递给安又田。既然这样的话，那我们就放开玩吧。而周木森点的这首歌也是安又田非常喜欢的一首。可是接过话筒的安又田，直到歌词响起了都没有开口。周木森见状提醒地问他怎么了。安又田回过神来，环顾众人，嘴唇动了动，最后叹了口气：切歌吧，我没心情。接着他顾不上众人讶异的目光，拿起手机给我发来信息：沈优，这2天咱们俩有误会，明天我当面和你说行吗？你现在帮我们宿舍把作业做了好吗？求求你了，你最好了，
明早一定给我，么么哒。这几条信息他发的前所未有的谨慎，每句都是写了删了又写。他觉得自己已经这么低头了，我肯定会答应帮他写的，心里这么想着。可是电话里那个女孩到底是怎么回事？而就在这时，边上的白东阳很炫耀地问许芳芳：“玩过变声软件吗？”还说1秒就能让抠脚大汉的声音变成一个萌妹子。安又田闻言一下子就醒悟过来，破案了，这绝对是变声器。他一下子就放松下来，难怪刚才电话响半天才接，原来是去开软件了。我就说嘛，他怎么可能和我不认识的女生同居呢？他心里那么点占地面积，一向就只能住一个人，那就是我。这么想着，他自信地站起来，挥了挥手，把麦克风给我。另一边，我刚把床垫铺好，突然江超弹来了个语音通话，我刚接通，就是一大堆阿谀奉承。于是我让他直击主题，原来是轮到他完成我们宿舍的计算机小组作业，他没空想让我来写。本来我想着拒绝，结果对面就传来一阵哭喊：“姨父，就帮儿子先顶一回吧，下回儿子给您老人家介绍女朋友好不好？一天介绍一个，保质保量。小于 C 的，只算半个，还不行吗？”没办法，我只能答应了。先说明肯定不是，因为介绍女生答应了，还想着拿4以上收买我，这真是看不起我。毕竟我一回头就有36弟。这时背后传来了36弟冷冷的询问：“咱们什么时候睡觉？”我回头看了洛清寒一眼，得等会儿，我现在得做一个计算机作业。多久？时间不详，遇强则强。什么意思啊？就是得熬夜。说着，我打开了电脑，写起了作业。写着写着，一阵幽香从身边传来，只见洛清寒正挨着我坐下，皱眉盯着我的屏幕。你这指针设的不对，按你这么笨的实现方法，确实得熬夜。闻言我一惊，不是说女生都是电脑盲吗？洛清寒看了一眼震惊的我，解释道：“我是计算机系的，算了，你闪开吧，我来做。”听见他来，我顿时喜出望外，赶忙问：“那你看我这里需要改动一下吗？”洛清寒摇摇头：“我自己动。”说的时候接过键盘，噼里啪啦的敲了起来。洛清寒写得飞快，我越看越敬畏，赶紧又去厨房洗了盘葡萄端过来，满脸讨好的问：“大佬，是不是葡萄？”手没空。闻言我只好往自己嘴里扔了一粒。洛清寒见我自己吃，一下子不乐意了：“你就自己吃。”“你不是没空吗你？”洛清寒瞪了我一眼：“那你不是有空吗？”我闻言仔细琢磨了洛清寒这句话，露出了不确定的表情。他没空，我有空，他这是在点我呀？莫非他在暗示我应该喂他？这是不是也太亲密了？大家只是朋友，这越界了吧？不对，还是我的格局没打开啊！毕竟我俩都水逆封心了，还哪来的剑？这么想着，下一秒我拿起一颗葡萄递到洛清寒嘴边，张嘴。洛清寒内心猛地一震，太误了！沈优，你这是干嘛呀？这是不是也太亲密了呀？大家只是朋友，你越界了吧？再说我可是个社恐，对于亲密关系天然抵触。我怎么可能被投喂呢？但我手中的葡萄已经兑到他嘴边了。洛清寒脸色几度变幻，终于一咬牙将那粒葡萄咽了下去。接着他小脸一红，在心中吐槽：“我怕什么？反正大家都是水泥封心，我怕什么？我清清白白的，我问心无愧。”见他吃下去，我又递上一颗，两个人就这样边吃边做。原本我以为今晚肯定是不眠之夜了，可令我没想到的是，喂完一整串葡萄的时间，洛清寒就全搞定了。此时的洛清寒也很开心，他从小就是严重的社交障碍，但自从被我捡回家后，他不但话越说越多，交流也变得毫无障碍。今天甚至可以被投喂了。刚才我可是喂了他一整串葡萄，他都没有陷入那种躁郁状态。洛清寒有些恍惚了，我怎么这么正常？难道我的病好了？11点半左右，两个喜上眉梢的人上了各自的床。鉴于昨晚的尴尬局面，洛清寒选择了在离我最远的床右侧睡，两人一个床上一个地下，相距足足有1.5米，彼此心中都有一个想法：这下绝对安全了。这下绝对安全了。听着我渐渐平稳的呼吸，闻着我身上的清香，洛清寒安心的闭上眼。这把终于稳了，明早我一定要端端庄庄、体体面面的。第二天，我迷糊的睁开眼，看到的第一样东西竟然是洛清寒的手臂。盯着他那手臂，我揉了揉眼睛，也就是说他一晚上足足横移了1.5米。我忍不住摇头，这真是豪门千金吗？接着我准备轻声叫醒他：“洛清寒，醒醒醒醒！”洛清寒轻轻嗯了一声，迷离的睁开眼。这一觉睡得真是舒坦，他都开始怀疑自己的病是不是已经彻底好了。原本他常年失眠，但这2天在我家睡眠竟然出奇的好。对了，沈优呢？我刚才好像听到他叫我了。接着他的目光沿着自己手臂看下去，然后眼睛一下子就瞪大了。洛清寒脸颊瞬间就红了，慌乱间他手忙脚乱，他一挥手臂，啪的一声给我来了一耳光。我嘴角一抽搐，心中一阵哭诉：要不我还是去拼夕夕成人板块买点什么，把它固定在床上吧。这么睡下去，我脸都得被抽歪了呀！不一会的洗手台前，洛清寒捂着脸再次崩溃。为什么呀？我这么端正的一个豪门千金，每晚都呈现出这么不堪入目的画面。昨天他就在怀疑这件事，今天基本已经确定了。
我睡相之所以会这么出格，一定是因为沈优，她太像我了。因为我身上的味道太好闻了，而恰好洛清寒从小嗅觉就异乎寻常的敏感，经常能闻到好多常人感觉不到的微弱味道。白天的洛清寒当然可以忍着，可是一进入梦乡，他潜意识根本挡不住。挡不住，我就是想要靠近他一点，再近一点，我就恨不得要贴到他身上去。去宿舍，我还是得去宿舍。他在心中想着自己绝对不能在这里住下去了，再住下去后果不敢想象。本来昨天已经安排好了，可他偏偏因为看聊天记录耽误了。今天必须走，我再也不要被他清新的体香给折磨了。我要体体面面的自己睡。讨厌的香男人，再见吧。走出卫生间，他抬眼恶狠狠地看着餐桌前的我。只见我正在弄早餐，清晨的阳光从窗外射进来，照在我的侧面上。洛清寒心中突然一颤，真的再也不回这间屋子了吗？沉默地吃完了饭，两人出了门，并肩走在路上，却谁也没开口，像是一对吵了架的情侣。这时，一个男生骑着一辆电动车，载着一个女孩，缓缓从我们两人面前驶过。车上的女孩抱着男孩的腰，眉眼间都是甜甜的笑意。洛清寒一下子就站住了，接着他一把拉住我的袖子，指了指那两人。我有些诧异地顺着他指的方向望去。我觉得你应该买一辆。那个我不需要。你需要？你去买一辆吧。闻言，我在心里忍不住吐槽：你说买就买啊？咱家现在什么情况？我怀揣40元巨款去买一个电驴？但是洛清寒却用着一双美目死死瞪住我，表情跟商场里见到心仪玩具的小孩子一样。看见他这表情，我只能答应。得，买还不行吗？听话，咱先上学好吧？一有钱咱就买。别的小朋友有的，咱都要有。洛清寒这才开心的点点头，继续跟着我走。他心里也是对自己感到有些奇怪。我这是怎么了？明明今晚就不住他家了呀，非要他买个电动车是哪门子道理啊？就算他买了，我也不坐呀。可是他又不开心的想到了我在聊天记录里对安又田说过要攒钱买个电驴载他，想到这他停了下来。等等，难道我嫉妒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我这就是替他着想罢了。他家离学校有点远，徒步太累，确实很需要一个交通工具的好吧？我这是打心底的把他当真心朋友呀，我问心无愧。快走到校门口时，洛清寒再次扯住了我的袖子。我要处理些事情。闻言，我瞬间秒懂。那我先退下了，晚上一起回家。这不好说啊。总之定下来后我会告诉你。说完他就转身离开了。看着他离去的背影，我心里却很不是滋味。不去我的，那你要去哪里？难道是去你男朋友家里？这么想着，我心里涌起了一阵阵的不舒服。等等，我这是怎么了？努力把乱七八糟的念头从脑中挥去，还是决定好好搞钱。毕竟现在身上穷的都揭不开锅了，而且没钱的话，怎么给他买电驴啊？计算机课的专用机房里，鲁源不满地皱起眉。哎，甜甜，沈优还没来吗？老师可说了，这次作业是要计入期末成绩的，沈优不会掉链子吧？许芳芳也是插起手臂，不耐烦地开口：昨晚熬夜弄作业起晚了，他不会是没做完吧？安又田心烦意乱地解释：他应该是做完了吧？但是他自己心里也没底。我到现在也没回他信息，他还是有点慌。差不多到了上课时间，看到我和几个室友出现在门口，许芳芳赶紧拉着安又田几人跑过去，手一伸：拿来吧。我有些莫名其妙地看向他。许芳芳见我有些疑惑，又继续说道：我们宿舍的计算机作业啊，你别告诉我你没做啊！我闻言一下子愣住了。我什么时候答应帮你们做作业了？许芳芳三人都有些诧异，扭头齐刷刷地看向安又田。安又田顿时慌了。沈优，我跟你说了，我都发信息给你了。你是发信息了，我答应了吗？安又田这时委屈的都要哭出来了。你这人怎么这样啊？我都低三下四和你说话了，还发了一个表情，你还要怎样？一旁的许芳芳见状，双手抱胸，也是一脸生气。反正甜甜跟你说过了，我们宿舍的作业你必须负责。现在既然已经误会了，那就把你们宿舍的作业给我们吧。反正你们是男生，被老师训一通也没啥大不了的。赵小晨、胡大春闻言立刻就抗议起来。不过他俩也有点虚，这作业可的确是我一个人做的，万一真给了他们也不好说什么。但江超可没有他俩的好脾气。什么？我们是男生，被老师训一通也没啥大不了的？我呸！把我们作业给你，我们宁可把作业炸了，做成淀粉肠都不给你。许芳芳见说不过江超，推开江超走向我，接着就和我说起了经典言论。甜甜不就是没去你生日吗？多大点事儿啊！连作业你都不帮忙了，你也好意思？鲁源也理直气壮的一挥手，抛开事实不谈，就算甜甜有错，可她是个女孩子，你怎么就不能大度一点？心胸那么狭窄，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
真下头，我厌男症都发作了。见状我叹了口气，本来我是不骂女生的，但是没办法，随后我就指着他们骂了一顿，领着江超三人就走了。安又田整个人完全呆住了，毕竟我从小到大连一句重话都没说过他，而今天我却是狠狠地把他骂了一顿。刚好老师也来了，还让各组提交作业。安又田这组因为都没写，直接被老师狠狠地说了一顿。而这时班上的另一位女生梁静站了起来，轻轻走到我的边上，缓缓地开口道：沈优，人家这个 PPT 老是闪退，你能帮我看看吗？见他这副模样，我也不好拒绝，只能去帮他解决。虽然我的电脑水平和网吧网管有的一拼，但是所有问题我一概只会一种方法，那就是重启。效果好不好是我不知道，不过梁静明显很满意。哎呀，沈优你真是高手，我就欣赏你这种懂电脑的硬核男生呢。没有你的话，我这2节课的进度可是要白做了。梁静激动的声音都有点大，安又田也是不出意外的听到了。安又田一脸愤怒的看着我们两人，说说笑笑，正是气头上了。这时前方又有一个女生叫道：沈优，能帮我看一下这个文件为什么打不开吗？于是我又过去帮那女生重启，可刚回到座位，第3个女生又找过来了。就这样来了4、5个，安又田越看越生气。一旁的苏香怡见状，小声的提醒安又田：甜甜，我觉得他们其实都是在试探呢。现在大家都知道你和沈优之间出问题了。安又田一脸傲娇：哼，那又怎样？苏香怡却是很诚恳的继续开口道：甜甜，沈优很帅的，现在这局面你要不要考虑一下，正式向沈优道个歉呢？安又田有些惊讶的指着自己：我向他道歉？许芳芳、鲁媛两人也是瞪大眼睛，一副愤怒的表情，让安又田别原谅我。苏香怡叹了口气，看向自己的几个室友，一时间竟觉得无话可说。难道你们真的不觉得沈优其实很优秀吗？喜欢安又田都快成为他为数不多的缺点了。许芳芳这时压低声音，露出了一个笑容：下节宣传册刑法课，甜甜，我看你干脆就把周大少叫过来，坐你身边一起听课。周大少一来，他沈优1秒现原形，到时他肯定低头会来求你啊。苏香怡无语地看向许芳芳，这算什么好建议？让周木森过来和安又田一起上课，那不等于公开承认两人的关系了吗？可当苏香怡看向边上，却发现安又田竟然一脸凝重，好像在认真的思考许芳芳这个荒唐的建议。苏香怡有些忍不住了：这完全就是在拱火啊！甜甜，我觉得你现在低头还来得及，退一步吧。我真不想看到你将来难过的样子。经过一番思想斗争，安又田终于下定了决心。在苏香怡期待的目光中，安又田决然的一挥手：向沈优低头，绝不可能！我安又田长这么大，就没向任何人低过头。说完就给周木森发去消息。与此同时，云大学生公寓里，洛清寒无语地看着眼前的女孩。李飞燕，你带这么多大口径的干嘛？只见地上全是各种类型的枪，甚至还有火箭筒。李飞燕一脸不在乎地把各种枪支拆卸完，井然有序地码在宿舍的柜子里。老大，多准备点总是没坏处的，这毕竟难为你的可是你家老头子。这青龙会要是真出手了，就我这点火力，怕是还不够呢吧？洛清寒闻言冷哼一声：他不敢。黎飞烟摇摇头，扔给洛清寒一个能过地铁安检的背包，里面都是小型武器。黎飞烟这时又是随意地问了一句：哦，对了，老大，话说我没来这2天，你躲哪儿去了？洛清寒闻言脸上闪过一丝不自然：一个朋友家。那以后咱俩就住这个宿舍了，对吧？那你就不用再回那个朋友家了吧？洛清寒一下子沉默了，确实自己现在根本没有理由再回我家了，而且自己现在干的事情也不方便早点分开，对谁都好。那就不回去和他一起挤那个刺窝了，以后也别见面了吧？从此我们就不联系了。头脑一片空白，洛清寒走到自己的床位旁，缓缓躺下，随即他就皱起眉头：哪里舒服了呀？这个400万的床垫一点都不舒服，完全没有沈优家的床垫好睡，好吧？而且也没有沈优的体香，也不好闻。差评。洛清寒越想越烦躁，他原以为自己的病情改善了，可今天一进这个屋子，他就发现完全没有。刚才他又开始有症状了。洛清寒的病很复杂，简单来说就是社恐加躁郁症。这病从童年起就有了，从来就没有治愈过。可自从被我带回家后，他竟然奇迹般一次都没犯过。我身上那种清新的味道，好像有一种奇妙的安抚力量，能让他心平气和地开口说话。而且刚才跟黎飞烟说了这么多话，他明显感觉到自己已经处在躁郁症的边缘了。心烦意乱的他打开了与我的聊天框，看着空空如也的聊天记录，他忍不住就撅起了嘴。和安又田聊了那么多，可自己却什么都没有。现在他在干嘛呢？不是又和安又田搅和在一起了吧？不行，作为朋友，我必须关心他一下。当然，这纯粹是出于礼节，毕竟都上午11点了，我都和他分开2个小时了呀。深吸了口气，洛清寒打出2个字：你好，可是又觉得太突兀了，删掉后又打出3个字：上午好，但又被他删了。就在他不知道怎么开口时，对面发来了消息：在干嘛？还没等洛清寒回消息，我就撤回了。2秒后我又发了一条：有空吗？1秒后再次撤回，然后足足过了3秒。你在哪儿？见状，洛清寒的嘴角一下子忍不住就弯了起来。我在宿舍呢，你在干嘛？刚上完2节大课，我在后街闲逛呢。后街都有些什么呀？你没来过？没。
发完这个消息，一丝黯然在洛清寒眼中闪过。后街其实是云大后面的一条小巷子，里面有些各种小店，晚上可是非常热闹的。只是他从未去过。大学上了1年多了，他甚至没有去过学校的食堂，因为他父亲认为这地方人多，太容易被下手了。从小到大都不让他去人多的地方。这时我给他发去一条消息：我在后街那家10元店呢，要不你来找我，我带你逛逛后街。好。洛清寒兴奋地站起身，脸上抑制不住的开心，转身就向宿舍外走去。黎飞烟一愣：哎，老大，你要干嘛去？去逛街。那我和你一起吧。不用了。说完，洛清寒就在心中想着，他只约了我一个人啊。10分钟后，后街那家10元店里，江超满脸的不理解，到底有啥好逛的？下了计算机课，我就拉着他到处晃，一晃竟然晃到了后街，还在这个店里面逛了这么久。随后，江超看了一眼表，别看了，咱们该去上刑法课了。我这时拿起一个女生发夹看了看，帮我点个名，我这边等个妹子。江超有些吃惊地看着我，你可以啊，我知道肯定能从10店里走出来，可是我没想到你根本就是跑出来的。江超咧嘴一笑，谁呀？我认识吗？我摇了摇头。江超的八卦之火已经熊熊燃烧了。哎，你们要去哪玩啊？是去北边逛商场看电影，还是去西边那个游乐场啊？我也没有多解释，就说了在这里逛。江超有些难以置信，连后街那种破地儿都能逛？这妹子家里是有多穷啊，多没见过世面啊！你他妈怎么这么多问题啊？不上刑法课了？哎呀，不急，我先给你把脉，先看看这妹子的成色。而就在这时，洛清寒出现了。江超一脸兴奋地把我扯了过去。哎，看到没？洛清寒！哎呀，咱俩刷到洛清寒了！你知道吗？多少人在校门口蹲点，想见他一眼都见不到吗？看着洛清寒越走越近，江超渐渐的有些心慌。优子，他朝咱们这边走过来了。我看见了。哎，别慌啊，优子，要稳住，咱就装作没事人一样啊。我没慌，超哥，你先放开我的手行吗？很快，洛清寒就淡定的走到了江超面前，接着洛清寒轻轻的指向了他身后的我。我笑了笑，介绍了2人认识。江超整个人都麻了，他在心中一顿暗示，他俩绝对是碰巧认识的，就是一般的同学关系。可接下来他就看到洛清寒走到我身边，指着我手里的花生说：“我要。”